每天五分钟，保守自己常在神恩典中。小故事大启示，点亮你我迎向卓越的生活方式。欢迎来到绝妙启示录，我是张德仁。聪明的人不只照顾别人的需要，更会照顾别人的情绪。最有名的房地产公司之一就是万科房地产开发公司。这家公司的总经理王石很特别，他一直到现在都开着一辆奥迪的汽车。难道他买不起更高级更名贵的轿车吗？其实不是的，是因为他考虑到顾客的需要。他说自己经常要和客户见面，许多客户所开的汽车并不是特别名贵，假如让他们看到自己的名贵轿车而感到不自然不舒服，那么对业务一定会产生不好的影响。同样的，那些会做生意的饭店老板，他们从来不会让 waiter 让侍者穿太好的衣服，即使是五星级的饭店。如果你仔细观察，你会发现虽然 waiter 的衣服很整洁大方，可是绝对不是什么特别高级的衣料。为什么呢？原因很简单，就是要照顾到顾客的情绪，要让来饭店吃饭的人感到很舒服很自在。如果有客人发现自己衣服的料子居然还比不上饭店的 waiter， 他们情绪就会受影响。其实这些做生意的高手，他们是有手法是有技巧的，他们不穿非常高级的衣服，他们不开非常高级的车子，甚至不使用过于新潮的手机通讯工具，因为在感受上面会让客户觉得你从他那里赚了过多的利润。其实你我也可以从这些生意高手上面学得人际关系的相处之道。我们常说要懂得照顾别人，这照顾不只是照顾对方的需要，更要照顾对方的情绪。我们的食衣住行有可能在无形之间产生了炫耀，而那个炫耀乃是会伤害对方的自尊。如果我们愿意降低一下自己的标准，让对方在心理上面能够不会因为对方心理的吝啬而产生不必要的麻烦，我们绝对可以在人际相处上面无往而不利的。因此在今天的绝妙启示录里，德仁送您这句话：聪明的人不只照顾对方的需要，聪明的人他更会懂得去照顾对方的情绪。就让你我一起来共勉吧，我们下回见，我是张德仁。